请问这样子有没有对委员人身攻击？这个可以进步。算不算？花莲县议会的算，花莲县议会的质询也很精彩嘛。国会委员，花莲县议会的质询也很精彩。卓院长，如果你用这种态度在立法院，是你断章取义啊！你不但不是大师兄，不但没有调和顶赖，你用这种方式，你用这种方式，这是国会。如果你，就是、如果你。就是、如果你国会了吗？不是行政院长，如果你的水平是地方议会议员，因为 你可以这么做。断章取义的方式，所以卓院长，请尊重你是行政院长，你不是地方议会议员，请你面对国会要谦卑，要调和顶赖，要好好的把你的职务做好。最后再提醒你，面对国人，我只是一个国人，赖清德是一般的国人，中华民国总统按照宪法来宣誓就职。请不要再推两国论，不要再推两国论，不要再推两国论，请不要超越质询的范围。司改国事会议，你们那个时候对美国联邦法，不好意思，我在讲话，你一定要插嘴吗？院长可不可以控制一下时间，请暂停，这样子秩序没有办法进行。院长，你也可以看得出来，时间暂停，我都会给他们时间回答。委员，对不起，时间暂停。是，我有请求委员让我讲一句话，我有请求，我不是直接的插话。这是礼貌、尊重，没有关系啦。刚刚有直播，你到底是插话还是有请求？部长有没有针对问题回答？全国人民透过直播都看得到，希望是不是可以请院长主持一下秩序？时间暂停，跟黄委员报告一下，也跟院长报告一下啊，也跟所有的委员报告一下。全委员会所有的询答用提问提答方式进行，委员与官员共同使用询答时间。那么委员官员委员咨询完询问完毕之后，再由官员来答复，因此呢，请委员跟官员彼此互相尊重，也请官员特别拜托不要有抢答的情况。黄委员，请继续。院长，主席啊，是不是请卓院长？麻烦请卓院长备询。委员好，卓院长好，本席啊再三的向您提醒，这是过去30年来，民进党这些先进呐、啊，不断的要求台湾要民主、要阳光、要透明、要反贪腐，让国会能够有能，让政府能够有效率，能够廉能，所以过去不管是林卓水也好，沈富雄也好。还有这么多的民进党的先进，在30年前推出，希望能够有国会听证跟调查权。我们现在看到这一代的民进党，对自己过去一再坚持的主张，我们表示非常多的遗憾。但是，卓院长既然提出了复议案，我们既然还是针对你所提出的7项哈，我们逐一的来讨论。这个就是民进党行政院所提出的图卡。没有实质讨论，违反民主原则。刚刚你已经讲了很多，好，本席就在这里啊，一一啊来告诉你，谁投票赞成，谁投票反对，举手表决，谁知道？法案没有实质讨论。好，来，我们看一下这次的国会改革修法，总共在委员会3月21号委员会专报，4月1号委员会排审询答，4月3号、10号、11号三场公听会，4月15号委员会审查，5月8号委员会朝野协商，16号院会的朝野协商，17号院长召集3次朝野协商，5月17号、21号、24号、28号院会逐条审查。经过13次的院会及委员会的审查及协商，才3读通过。院长，哪里有没有经过实质讨论？哪里？谢谢副委员提醒。5月17、21、24、28那四天的院会逐条审查呈现什么样的状况？就是为国人所诟病的整个讨论的过程。好，谢谢。三场公听会到底是谁举办？院长哈，这个你要持续坚持。好，那本席就提醒你，13次的院会委员会的讨论，才把国会的修法改革3读通过。如果你认为13次还不算有实质讨论，
以后民进党推出的法案要在本院通过，那我们看要几次讨论，13次都不算有实质的讨论。那以后行政院提的法案，我们逐一来检视。报告委员，我们再看一下。我不是跟你在算数字，国务机要费，国务机要费，阿扁除罪化当时怎么通过的？宣布啊，会计法90条之1直接送出委员会，散会。好，这就是民进党。我不是跟你讲数字，然后再过来说内容跟文字，再过来说，请委员搞清楚。谁赞成谁反对举手投票谁知道，这是基本常识。2017年2月3号国会频道直播，这是民进党提案的，从那天开始包括我们现在都是全国直播，在这里讲什么做什么通通清清楚楚，怎么会没有人知道？院长，如果你的国际常识不足的话，本席可以来这边给你谆谆教诲。欧洲议会、英国议会、联合国到现在都是举手表决，所以没有什么叫做举手表决，有谁知道？第二，混淆双首长制，不可以质询总统，好，总统没有接受立委质询的义务。来，我们来看一下影片。我不愿意，不要，下一步。请马英九注意，立委所有的质询、所有的报告，总质询还是委员会？都是即问即答的，勇敢面对所有的问题。又是民进党的主张，当时为什么没有？卓氏金飞没有关系，卓氏金飞没有关系。请问委员，当时为什么没有通过？一贯的诈骗，就是不适当啊，一贯的手法，就是不适当才没有通过啊。无差别调查民众，今天再来一次，听证你要回到历史，你要回到错误。我们看这是第几条？这是立法院之前刑事法修正后46条之2。写得很清楚，立法院行使职权调查所有的目的事项范围，好，通通写得很清楚。在诉讼中或审判中的，立法院不得行使调查权，范围界定得非常清楚。这个是案子是谁提的？来，我们播放一下。那为什么当时没有过？就是你认为不适当嘛？46条之2，我们就无异议。民进党版本无异议通过，对不起，是通过的，民进党的版本。过去为什么没有过？这次通过，好，然后再过来，漠视正当法律程序，违反程序正义，请律师拒绝证言。请问一下，卓律师，你是学法律，我请问一下，刑事诉讼法27条，除非是犯罪嫌疑人才可以请律师，证人到法院可以请律师吗？而且来这里立法院听证的民众，都是有涉及跟政府相关有勾结，立法院立案调查来这里是作证，作证怎么可以带律师？当然要经过会议主席同意。但是你要科政府人员可以移送刑法，下一条，而且科人民直接的证人，只要是老百姓，人民的请不要在这里散播谣言。百姓到立法院的听证会，他是没有刑责，只有政府官员有刑责。为保护人民的基本权利，再下一条，一点水都不能放。无期限审查人事同意权，说立法院人事同意权空转政府、瘫痪政府、宪政机关的运作。我们修正的条文叫做29条修正以后，立法院修审查期间、人事审查期间不得少一个月，并于院会表决前10天拟具审查报告，有什么不对？有什么不对？你只有什么不对？只规定不得这样子会瘫痪，这样会瘫痪行政院放半年吗？这样会瘫痪行政院。好，你说会放半，我们看原条文。修正前，立法院依照宪法104条征修条文第5条、第6条、第7条，不经讨论交全院委员会审查，审查后出院会以无记名投票表决，经院会委员1/2同意为之。之前有任何的期间吗？原本就没有期间，修法的目的是在拉长听证的过程而已。胡说八道，只在拉长，原本就没有期间的限制，却没有设定最长。再过来下一条，跟原意是不相符合的。怀疑官员虚伪陈述，可以刑责。这个完全是诈骗，行政院的诈骗。这一条是刑法141条之1，哪里是立法院的职权行使法？部长答在这里造谣，我们再次的强调，再次强调，这个公务员在立法院
听证，请咨询部长。部长，本席没有请你回答。中华民国宪法、刑法，中华民国刑法147条之一，公务员在立法院听证或受质询时，虚伪陈述者，处1年以下有期徒刑。不是立法院来判，他是送法院来处理。我相信这个结论就是，委员，你不是检察官呐、啊？全世界只有民进党。这个咨询不是犯案咨询，也不是现在在做调查。哪一个国家是关于他的刑事诉讼的一个案件，可以不是刑事诉讼的案件，可以伪证免罪的。好，最后一条，藐视国会定义不明，肆意扩大立法院权责。好，所谓反咨询、隐匿咨询，何谓藐视国会？来，我们播一下，什么叫藐视国会？请问这样子有没有对委员人身攻击？这个可以算不算？花莲县议会的算，花莲县议会的咨询也很精彩嘛。国会委员，花莲县议会的咨询也很精彩。卓院长，如果你用这种态度在立法院，是你断章取义啊！你不但不是大师兄，不但没有调和顶赖，你用这种方式，你用这种方式，这是国会。如果你，就是、如果你。就是、藐视国会了吗？如果你不是行政院长，如果你的水平是地方议会议员，因为 你可以这么做。断章取义的方式，所以卓院长，请尊重你是行政院长，你不是地方议会议员，请你面对国会要谦卑，要调和顶赖，要好好的把你的职务做好。最后再提醒你，面对国人，我只是一个国人，赖清德是一般的国人，中华民国总统按照宪法来宣誓就职。请不要再推两国论，不要再推两国论，不要再推两国论，请不要超越质询的范围。谢谢傅昆萁委员质询，谢谢卓院长的备询。院长好，复议案的提出上一次是在10年之前，这个是非常严肃啊的宪政问题。只不过今天只有10分钟，我具体的要请教啊，我非常的遗憾，我们的行政院已经成为了假讯息散播的中心，充斥着假讯息。这是行政院所提出来的7大复议原因，借由行政院的院会散播这个图卡到台湾每一个公民啊的手上。我要第一个请教啊卓院长的事情是，你们说怀疑公务员虚伪陈述就可以科以刑责，请问目前所通过的法律有哪一个怀疑公务员虚伪陈述就可以科以刑责？请说明。法律案件法律内容，我请部长说明。跟委员报告哈，那个刑法第5章之一哈，那个偏敏藐视国会罪以及那个刑法141条之一的这次立法院通过的这些条文哈，这个是委员知道哈。这个质询哈，质询不能质询不，这个跟调查不一样，质询也不是检官办案，也不是法官办案，所以呢，来，我先请教一下部长啦，不要移转问题的焦点嘛。而且那个在这个法条上面哪里规定怀疑就可以科以刑责？而且质询的内容是非常广泛的，是包罗万象的，是不是？看我们希望那个作证罪的是特定的犯罪事实。是不是可以稍微控制一下秩序？部长，你要讲话，院长要讲话，我一定给你们时间啦，但请不要插嘴。我现在具体的问题是，你们说怀疑就可以科予刑责，我具体的请教部长嘛，检察官怀疑官员虚伪陈述就会起诉吗？这是起诉的门槛吗？是吗？起诉没有，是有犯罪嫌疑中他就会起诉，但是这一条的法律的规定。好，第二个，法官会怀疑他虚伪陈述就判他刑责吗？这个是我们法官在认定犯罪的标准吗？我想这个被移送侦办，被移送侦办有接受法院这个审判的危险。但是我认为、这个、来，先停一下吼、哦，你们的图卡是说怀疑虚伪陈述就会科予刑责啊？什么叫科予刑责？那个执行的内容，就是判刑确定嘛？检察官会因为怀疑就起诉吗？法官会因为怀疑就判刑确定吗？来，请教院长，这个明显就是违反了法律明确性的原则。先停一下哦，你们在图卡上面，等一下会不会违反法律性明确性原则？我们等一下进一步讨论嘛。你上面不是说违反法律明确性原则哦？你说怀疑虚伪陈述，怀疑就会被科予刑责。怀疑的基础要在有待证事项的前提之下。是，他的待证事项就是他有没有虚伪陈述嘛？待证事项。那这个待证事项有没有虚伪陈述？是不是法官判的？是还是不是？是主观认定的。
是法官主观认定的，所以按照院长您的说法，可以行责，是立法院可以行责，还是法院可以行责？请回答。立法院不是司法机关，他不能把他。对，你说的没有错。所以你立法院不是司法机关，所以我们才需要检察官起诉，才需要法院判刑嘛。但是现在中华民国的法院有哪一个对你刚所讲的代证事实构成要件、虚伪陈述，是只要怀疑就可以被判刑确定？这很严重哎、欸！那个违反那个严重宪法8号，不要再移转问题的。我也希望立法院也不要这样的做，我们是希望这样子重新审视条文内容的文字。而且所以委员的咨询的内容可能是来源弱，有错误的讯息的话，就说更话。你们自己所散布出来的假讯息。我已经回答了，是你没有听到。我已经回答了。你的回答是什么？中华民国的法院因为怀疑就会可以行责。委员，我们在讲的是中华民国的立法院。中华民国立法院不会可以行责啊，只有中华民国的法院会啊。就把它送去法院。是，但是这个怀疑送去法院就会可以行责哦。这个怀疑就是主观的认定，立法委员不是检察官的。委员报告，这会造成很大的寒蝉效应。对啊，所以起诉的不是立法委员，政务的推动是有很大的强害。起诉的是检察官啊，检察官会因为怀疑就起诉吗？来请教部长。但是被追究、被调查、被侦办的话，这对官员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危害了。对，你可以这样讲，但你不可以说只怀疑就可以行责嘛。来，我们来看一下司改国事会议，你们那个时候对美国联邦法，不好意思，我在讲话，你一定要插嘴吗？院长可不可以控制一下时间，请暂停，这样子秩序没有办法进行。院长，你也可以看得出来，时间暂停，我都会给他们时间回答。委员，对不起，时间暂停。是，我有请求委员让我讲一句话，我有请求，我不是直接的插话，这是礼貌尊重。没有关系啦，刚刚有直播，你到底是插话还是有请求？部长有没有针对问题回答？全国人民透过直播都看得到。我希望是不是可以请院长主持一下秩序？时间暂停，跟黄委员报告一下，也跟院长报告一下啊，也跟所有的委员报告一下。全委员会所有的询答用提问、解答方式进行，委员与官员共同使用询答时间。那么委员咨询完、询问完毕之后，再由官员来答复。因此呢，请委员跟官员彼此互相尊重，也请官员特别拜托不要有抢答的情况。黄委员，请继续。好，谢谢院长。来进一步请教，司改国事会议法务部所提出的会议资料，依照美国联邦法18条 USC 1001条的规定，在国会为虚伪陈述的时候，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来请教一下院长或部长。这样子，美国法的规范，依照你们的标准，有没有违反法律明确性？有没有违反正当法律程序？委员报告，任何政府官员在这个地方不实、虚伪的陈述，都是他个人的政治自杀。对不起，我现在在请教你，这个有没有违反法律明确性原则？请你针对问题回答。请。我们现在在讨论的是你的职权行使法里面的文字违反法律明确性。对啊，我是在讨论美国联邦的法律啊。我为什么会援引这个？因为他的法律构成要件跟我们写在刑法144条之一就一模一样嘛，所以我才问你嘛。依照你们行政院法务部，不好意思，不好意思，院长，这样子我要怎么质询下去？我问题都还没有讲完，部长就要插嘴干扰我的质询，没有关系啊，我们都是法律人，依法论法把事情讲清楚就好了。来，这个构成要件，依照部长您精湛的法学素养，请教一下。跟我们所通过的刑法144条之一哪里不一样？请说明。哪里不一样？我们是五权宪法的国家，我们这个。所以你的意思是我国是五权宪法，他们是三权分立，所以他们那个国会有调查权，我们国会的话是虚伪陈述，我们国会的调查权是在构成要件，构成要件哪里不一样？请说明。我们国会的调查权，我们国会的调查是在根据它是585号解释，它只是一个补充性的一个权利而已，它最多只是一个科处罚款。不好意思，请你针对问题回答。刚刚你说的是，我们是法律要件不明确嘛？那我就问你，美国法的规范跟我们刑法144条、141条之一哪里构成要件不一样？这么简单的问题都回答不出来哦！构成要件是一个下界观念，我们要从宪法的体例，我们宪法的一个设计来。不对啊，刚刚你不是说违反法律要件明确性原则？我现在请教你，哪一个法律要件不一样？你又讲不出来，好，没有关系。你是因为提到美国的法，那我们是从美国宪法的设计过来，我们看一下德国宪法的设计。德国刑法162条第二项，
在联邦或邦的立法机关的调查委员会为虚伪陈述，就涉及未经宣示的虚伪陈述而言，适用153条。153条的规范是什么？未经宣示的虚伪陈述，3个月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这个是德国刑法典的规定。来请教一下部长，这样的构成要件跟我们所通过的构成要件哪里不一样？请说明。跟委员报告后，德国并没有执行需要说 要入罪的，执行的内容上是根据执行前是根据宪法增修条是3条第1项第1款而来的。来，我们再看一下哈，施政报告以及立法机关的调查委员会的范围来做一个。我现在来请教你的是构成要件哪里不一样嘛？不一样，德国并没有用执行当作入罪的一个理由，而且德国是3权分立的，不是我们5权分立的。好，所以你今天的立论就是5权分立跟3权分立。还有那个执行，德国并没有把执行当作他入罪的一个。构成要件明确不明确？大家心里都有八尺。来，我们接下来再看，你说无限期审查人事同意权，现行的条文有针对人事同意权的审查设上限吗？有吗？是可以不用设，至少1个月，把它时间固定拉长。而且我的问题是我们现行条文有设上限吗？所以要符合比例原则。你既然我们现行的条文有没有设上限？不要设上限，就不要无限的下限。现在没有设上限，你也同意吗？现在的条文是没有设上限吗？如果让它可以更好，我当然接受。没有。但是现在的条文有没有设上限嘛？没有嘛。所以按照你的看法，现行的条文是不是也违宪？只要没有设上限，就是无限期；只要没有设上限，就是违宪。我在请教的是，这是不是我们新任行政院院长的法律见解？你为什么不设上限呢？哦，对嘛，所以你认为现行的条文也违宪嘛？来，不是，为什么不设上限？我们来看一下，2008年6月的时候，马英九提名司法院院长、副院长、监察院院长、副院长，整个审查的期限哦，前后一个例行12天。一个历经19天，来请教一下院长，你认为符合民主程序吗？你认为这样符不符合民主程序？当年监察院的委员的行使也是这样子，就所以你认为符不符合民主程序？如果立法院大院真的要设一个好的，可以好好的来讨论。对不起，要不要设上限？要不要设下限？这样子的审查有没有符合民主程序？程序要完整整套。对，这样的符像刚刚这样的审查有没有符合民主程序？刚刚委员拿德国、美国的。那对不起，我现在用台湾的例子问你，你又不回答。来，我们来看一下当初的赖清德是怎么讲的。人事同意权啊，像赶鸭赶鸡一样赶，公平一点资料就进行审查，这个要立委如何审查？1个月哦。所以好好的讨论。你就说没有设上限，就是无限期审查。我对于行政院啊，造谣生事、散播假讯息这样的行为，深感不耻。没有关系啊，谢谢。我从头到尾都，谢谢。你都不敢回答，你都愿意接受正面的回答吗？不是真正宪法的问题。谢谢，时间到了。谢谢华光山委员咨询，谢谢卓院长的备询。